two, fight. 嘿，欢迎，这里是廉价郎的民事游戏频道。不管你是本频道或纯 A 过来的朋友，你们好啊。先前有不少观众朋友们在我各个影片下留言询问，什么时候会再玩真人快打11的新角色。其实我一直很想玩，但 YT 大姐可不喜欢。二话不说，黄标让你影片几乎没收入还没关系，我利用空闲时间制作，能与各位一起嗨就好。但偏偏黄标还要扣什么频道演算分数，阿里阿扎一堆，让频道跟影片很难曝光之类的，来限制频道主。除非剪接时把血肉横飞的画面做和谐处理，又或者直接剪掉。也有朋友建议我开会员功能，限定会员观看。开什么玩笑？要和谐的话，还玩什么真人快打？要开会员限定收钱才能看，哪还撑得上一起嗨？所以本片及未来推出的真人快打角色影片，将全部不开盈利，为各位献上无视黄标，杀到爆 ！Fatality。隔那么久没玩真人快打，终于买了新的 DLC， 虽然不是最新的，但让我一步一步来嘛。之前已经有我们怀旧的终结者阿公，当然现在就要有更怀旧的机器战警。选择模板，这个不管他招式怎么样，当然是要用最经典的造型啊。耶、哇，好久没玩了。哎呦，真帅的鼻水！哈哈。A metal man dares fight a god. 来，好，谢谢小老板的。我靠，他刚跳得好快，要求让我先看一下招式嘛。我很久没玩了，别动怪胎，犯罪防御组001，法律重拳。好，试一下，喂，跟你讲试一下，靠，我被他打到还铿锵响，你够了没有？跟你讲，我很久没玩，去你的蛋蛋，变，喂，上去吧你，再上去吧你，上去吧你，哈哈哈，哇，长条鼻涕。哇、为什么我不是八星啊？外求啦！你知道现在零件很贵啊，靠腰！哇！大绝！哈哈！好搞笑！哎、欸，好怀念的！耶、yeah ！终结技。看一下哈，死或生，巨斧送你上路。哎呀，经典的断手哎、欸，经典的死对头。Fatality， 这个才是我知道的机器战警啊，要限制级的。他死掉的脸，简直像神贴一样。怎样？没看过高科技哦、喔！我的变！哎呦！没挡到哦！哎，卖了，卖啊！哎呀！啊！哇哇哇！哇！哎，卖了！我抓！哇！啊！去哪里啦？我抓阿高，让我抓一下嘛，哥哥啊！哎、啊，买！呼！阿高，靠！居然打输了！抓到了！我看小天伦啊，那个好爽哦！我要再玩一次！上去了你，死老高，我的，够好你死！哇、哦，哎、欸，还好，
哪里？哦，哎呦，哦，吓死我了！哦，前下前这方，哈哈，有了，送你归宿，哈哈，好看，小开蕊。帅哥不回头看爆炸。Cool guys don't look at explosions. They blow things up and then walk away. 哎呀，好久没玩，还是打得不错啊。Later. 哦，这个爽啊！啊，卖猪啦！卖搞猪虾啦！太狗里啰嗦。哦。哎靠！Nope. 嗯，靠，还是个高手呢，呸！不上吗？你的棍子这么长，那一根那么长干什么？生气了？哎哈，想干什么？空口的戏？他滑好远哦！我靠！神怎么这么猛啊！哎呀，哎哎哎哎，你够了没有？够我的死啦！让你升天！又一个升天了，喂，喂，哎，他应该很突然，喂哦，哎，挡到，哎呦，哈哈，嘿，这招真的很贱。吃这个啦，嘿，fuck you， 喂靠，丢什么和尚，嘿，那个啊没接好，我靠，我靠你够了没有，我靠，哎、欸、没中，蹦蹦蹦，再来，哈哈，嘿。嘿，再来啊！哇哈哈，你太短了。这边有没有场景终结、啊？哎、欸、有哎、欸！哇，扁掉了！啊！哇，安心的去吧。哎呦，叫你安心的去，还动一下，还一直动。哎呀，打小姐，居然是打小姐，当然不能用终结技，要把她逮捕回家了。哎、欸，这个对话又是看不懂为什么要打的对话。哎呀，哎哎哎，啊，你不是要帮我调整吗？调整系统。我又不是以前的电视，敲一敲就会好啊！靠！哎、欸，没中！哎、欸，啊哈！哈哈！我靠！比你大把的，怎么样？哈哈！接到了哈！啊啊！好，来来来！啊啊靠！你没中！哈哈哈！够我的！来呀、啊！好了，那一单人就带回家，逮捕回家调教。You are under arrest, dirtbag. 让我带回去好好调教。哎，哎呀，好好调教，达成挑战了。来来来来，哎靠！啊！
是难搞的家伙。哇！啊！大绝对他也没用，我靠！我靠！他就没打了。啊！你给我走开！你不是已经带回家调教了吗？啊靠！啊，派奇呀！啊，卖蛋了，卖蛋了，来了，直接来了！啊！我靠，这样也能中？靠，腿太短！呜呜啊！终结技耶，他奶奶！啊！够了没有？嘣！啊靠！那招式实在讨厌，没中啊！给我滚！直接变一盘沙！啊靠，打不住啊！靠，搞屁呀、啊！那个没办法挡哦！找到你怕的招式哦！快炸啊！啊！终结者阿公来了，再补枪！哎呦喂呀！靠！你要走就走嘛，干嘛敲我的头？我靠！半身被九桃啊！嘣！哎靠！麦刀！哎靠！啊，中了吧！王八蛋！OCP built me to serve the public trust.Protect the innocent and uphold the law. So when I found Kano dealing arms to old Detroit's gangs, I had one duty: apprehend him. I never thought the chase would take me to a different universe, let alone end in a fight with Kano's protector, Kronika. And when Kronika went down, something unexpected happened. Her power washed over me.Sweeping away the limits my designers had put on my programming. For the first time, I saw the depth of OCP's corruption. It wasn't just a couple of greedy executives. It was the whole damned company. OCP is making a killing playing both sides, selling to cops and criminals. When I get home, I am bringing them to justice.It will not be fast or easy. OCP has too much cash and too much firepower for me to clean things up alone. It is a good thing this will be an interagency effort. Welcome to the future of law enforcement.
哈，打完收工，也感谢各位一起嗨到最后。若喜欢本片，也别忘了按赞跟订阅本频道。当然，若你觉得 YT 大姐不爽我玩真人快打，那你却很爽，也想赞助廉价郎玩真人快打，那我也有个从没宣传过的抖内账号，就在影片下方资讯栏。当然，不管有没有人赞助啦，接下来几位新角色依旧会杀到爆给各位看。那么我们下支影片见，拜啦！Flawless victory. Oh my god, 好难啊！那根一直戳，很烦呢。